Goodbye， 早上起床拥抱太阳，满满的正能量，满满的正能量。啊，睡帐篷的感觉真好，比睡车上的感觉棒。就是睡车上始终睡不醒，总会一觉就睡到中午去了。睡帐篷，然后早早的就起来了。走吧，我们去拥抱早晨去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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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是为什么要用这种音乐？重来。噔噔噔噔噔噔噔。啊，这山里的空气实在是太棒了，可以坐在这边发呆发一个小时，啥都不用想的那一种。今天呢是有雨的一天，然后不知道会下多大，气温会骤降，昨天是16度多的，然后今天只有1到7度好像。那晚上的气温肯定就是会接近0下，再考虑要不要在这边休息一点，因为天气就是不咋地，重点是这种心情太美了，然后可以在里面多停留几天也行。还是要收拾，今天还是要出发，不管走多少也得走了，下午时间还长呢。方向啊，睡袋很润啊！啊，睡袋有点打湿，外面的。啊，你打湿是潮气还是那个雨水啊？潮气啊！我打湿了，我也打。我不知道，我看没看。半夜我又把我出门衣给穿了。明天希望有个好天气。明天肯定好的。能够给它晒一晒。哎呀，我也就是把方向，你俩都比我厉害，真的。真的，内心是这样，深刻的这样觉得。各有各的优势，刚好就组合成了这支队伍。一个团队。对，曹总的鞋是最差，但是走的是最步伐是最坚定的。对，我的装备最好，结果差点给滑下去。这边呢是收了1个多小时才全部收拾完，哎。开始下雨了，怎么办？好了，我们现在准备出发了。这边呢是没有留下任何一点垃圾，也没有任何损坏。我们现在走到第二户人家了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们昨天就在那个下面，然后从那边绕着绕着，然后爬了这一座山，结果我们现在又绕着从这里爬下去，爬了个寂寞，但是还好重在体验。那个昨天爬的挺愉快的，终于可以有家老乡问了。三号坡是哪个？啊，我在小家子肉湖。小家子我肉湖。好吧，大概路线是这样，咱车在这停着，先翻到这儿，然后再跨到这个张老坡，张老坡跨到盐务坪上大路走。那行，那我们再灌点水，我们就上路了，好吧？谢谢。嗯，哎，你们是平常是从哪上山啊？我吗？从张老坡啊，从张老坡也上，从地方也上。你们大概多久才下去一次呀？我们停了下，我们住的也有房子。我刚才为了有风，上面为了有蜂蜜，所以经常上来。你们这个房子有多少年了呀？对啊，啊，有50年了。50年啊，这个土坡50年都还好的。这就是用那个纯泥土，然后铸造的。啊，对对对，你们是什么地方的人？老年轻了，我四川的。四川的啊，不过你说话不是四川的。我是四川的。哦，这个去。这个有点像。你们说话我基本都听得到。啊，我们这有狗狗，有猫猫。啊。那你们下去了，狗跟猫怎么办呢？下个2天，那又上来喂啥？下去2天又上来喂。啊，对。爬着好麻烦呀。赶紧升级吧。空气好吧，那也是，长得好，锻炼身体，长得漂亮，谢谢。有没有那个啥没结婚的儿子要给我介绍的？
姐夫子吧，把你扒着的，把我扒着。那你们平时垃圾扔哪里的？垃圾，哎，垃圾放那个我管钱人呢，放这里啊？啊，放这里我管钱人呢，在下面。我这也是垃圾，啊，我们这也是垃圾，也搞啊，也可以。好吧，嗯，完了。好，反正我们来给你扔。谢谢，我这双鞋废了。嗯，谢谢阿姨。谢谢。祖上上一辈留下来的吗？自己盖的。哦，我盖了。十几岁盖房子啊？嗯。哇，佩服。十几岁盖的呀？啊。那为什么就这一家？那还有，那是搬走的，他们回去了是吧？没有。嗯，原来哪都有，这个下面都还有，下面都还有弄过，就是都搬下去了，啊，都搬下去了，都不上来了啊。嗯，也挺好的。然后阿姨他们在上面也养了羊啊、猪啊，养了几头猪啊？两头。两头猪。哎，对。过年没杀呀？杀了，杀了。过年杀啥？又过的今年的啦。又今年的崽，哎，对对对，重新养。哎，对对对。真好。山上空气就是好，然后阿姨说的话都很少生病，就住在这种地方，神仙地方，哎，还种地呀，啊？嗯，这地感觉都不怎么平，不太好种吧？啊，不好种，啊，不好种。种玉米嘛？种玉米啊，种土豆啊，种腰果子，青菜那些呢？怎么？都有。我看你们弄柴火，然后也是去那边弄是吧？啊，俺这都是我那个几百亩山林。大概有几百亩山林？三百亩。三百亩山林都是你的，啊，都是哇，好幸福呀！不过应该也没有人上来这上面买树啊。现在省得钱，卡得紧，只要办砍伐证，办手续。就是砍一个树都要办手续。哎，对对对对，野生动物不许搞。啊，野生动物那肯定是，野鸡多吗？这上面野鸡多啊，多啊，不能搞。要遵纪守法。哎呦，拜拜，叔叔阿姨，走了。还是喜欢这山里面的，就是特别特别亲切。阿姨们人感觉真的好好啊，虽然交谈不多，但短短的几句话，就是能展现他们所有的淳朴的一面。你们知道三百亩地是有多少吗？反正我的一下子就是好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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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阿姨他们让我留下来在这边住，我留下来这边住是不是就可以拥有三百亩地了？请叫我富贵巧。